可能他要出续集吧，但是我没有兴趣去看了。这玩意儿能出到第二部，因为我都有责任。先做个总结成词，能上到不吐不快栏目的基本都是烂出了风格和水平的。但是片子看完我其实是有那么一点点感动的。拿到片子的第一时间就是拉进度条，好家伙，第一幕就是那种出乎预料的惊喜啊。其实打开电影之前我就完全知道这是一部全程啪啪啪根本没有剧情的 MV， 事实也是如此。我真的蛮喜欢这种直白的片子的，它不欺骗任何一个观众。第一部的时候我还尝试着解说了一下为什么它的剧情会无聊，解说了一下每个镜头的目的性，但这一部咱们就直接省略这一部。什么是剧情？我不知道有剧情这种东西，因为我自己看的时候由于剧情过于无聊我是走神了的。下面说几个蛮有趣的点吧，再次强调一下，这部是一部妥妥的烂片，只是因为它烂出了新颖，烂出了水平，烂在了我的性癖上，所以我会来仔细说说。我喜欢的只有这个点，我做出的联想和电影本身关系并不大。就像 GGAP 电影里讲了个屁，我靠着同人脑补出了我都要感动的哭出来了的爱情，顺嘴一骂罢了。第一部我把它对标了50度灰，我会觉得它的啪啪啪的戏份太长了，有点腻。是的，借此机会我又翻出了50度灰的第一部，我还是要由衷的感叹它的几场性爱戏做得太完美了，色而不淫，清新脱俗的欲望是我目前为止看到过的我觉得做得最好的，我最喜欢的性爱戏没有之一。这一部我直接对标了某知名学习网站的长篇，这一下子就很清新脱俗了，这颜值，这身材，这服装，这布光，这在全世界审美降级的当下为了政治正确做出的审美降级，那比如非人美貌的龙家，顺嘴一骂罢了。我很喜欢这部的颜值，真的都太戳我的性癖了。男女主都是那种很具有攻击性的长相，我比较喜欢的那种野性的美。不过即便如此，两个小时看下来还是会觉得腻的，也因为没有什么剧情嘛，停停看看也不影响。但是啊，男主装逼的气质得到了一个量的突变，就是那种我好帅啊的装逼的油腻气质，哪怕他是完全长在我的审美点上的长相，我有的时候也会受不了。就不管男女啊，当他意识到自己很好看的时候透出的那种老子天下第一帅的气质，在我看来就很搞笑，不厌恶就是觉得很搞笑，我受不了，主要就是尴尬的有点受不了。然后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感觉，最近好莱坞的片子和国产影视剧就是两个极端，一个是磨的五官都没了，一个是清晰的恨不得拍出每一个毛孔。不管是现实题材还是虚构的，好莱坞的画面都有一种写实的颗粒感，尤其是人物部分，皮肤的质感更加的像是一个正常人。现实题材自然是没有问题的，但是这种题材包括像是很多迪士尼真人，是不是应该赏个滤镜？我非常感谢有位网友在洛丽塔的那个视频里提出的观赏性的这个观点，如果你拍的这个东西它就是悬浮的，比如这种摆明了是特供型的收割绅士淑女的电影，我建议是那就让它悬浮到底，让它彻底的成为一种只具备观赏性的东西，把观赏性做到最好，然后仅粉丝可见。近一点的就像是去年的毒液二，远一点的像是暮光之城、黑夜传说这样的。我特别不喜欢的就是明明你是拍一个很悬浮的东西，偏要标榜自己接地气，把自己往写实方向靠，好像写实就是什么了不得的高贵的东西。你说我都来看你了，我看的不就是一个镜花水月，一个漂亮的肥皂泡吗？还是你真的觉得你自己的内容有多牛逼？对吧，漫威宇宙，顺嘴一骂罢了。写实和这种爽片啊，并不是说能分出一个高低贵贱的，因为它服务的是两种对象。就像我不会拿着《银翼杀手》的标准去要求阿丽塔，当然了，这种影楼风格嘛，仅限于偶尔看看。哎，不过这部电影很神奇啊，它拍的真的很欲，荷尔蒙十足的欲，但我就是把它当做一个玩物一般的观赏，并不能让我说是像五十度灰那样很有兴致。就是这个性张力啊，它确实是个玄学，有机会研究一下。第二点是我喜欢女主对性的直白和强势，早年间大火的这类玛丽苏题材，比如五十度灰和暮光之城。
五十度灰是暮光之城的同人罢了。他们其实都是危险的男主和小白兔女主的搭配，至少对于我来说，他重在表现男主的危险，从而能让我带入到女主视角，也就是所谓的女性向。所以他们对于女主的性快感的描述其实是很欠缺的。哇哦，我忽然理解了为什么这部不能让我有兴致了，因为它很细致地描述了女主的性快感，不能让女主需要观众的代入才能达到性高潮。哇哦，我悟了。所以虽然女主依然是个外强中干的人，但在性这方面她给了我一种她才是 Dom 的感觉，尤其是第一次的自慰的戏，她才是一直在控制着性爱节奏的人。我就联想到第一部的时候，我说想换一下大灰狼和小白兔的性别，现在看来其实是有这个味道在的，女主以自己作为毒药不断地诱惑着男主让他戒不掉。这个设定真的蛮带感蛮戳我的性癖的，它不但正视了女性的性需求和掌控力，也让女性角色在两性关系中不再是一个胜利者的礼物或者是祸水之类的工具性属性，某种意义上算是一种女性角色的进步。但是以上都是我的脑补，正片里并没有刻意的体现。简单的讨论一下这个问题啊，一直以来大家都觉得男人比女人更加需要性爱，但真的是这样吗？还是因为女性一直以来都很少体验过性快感，所以觉得没意思就不需要了呢？还是需求能成为一个放肆的借口？这里不做过多的讨论，遇到相关的作品我们再细聊。最后再强调一遍，这是一部烂片，烂片，烂片，不好看不要来找我好不好？最后呢再多说两句吧，现在的影视行业啊，政治的矫枉过正让他们确实是考虑到了更多人的感受，但也意味着他们越来越变成大众。电影艺术也好，任何艺术都是基于大众但高于大众的，就好比烂片艺术，现在的烂片烂的都平平无奇，烂的吐槽我都看不下去。不吐不快这个栏目吧，我自己做的确实是挺快乐的，发现这样一部有槽点的烂片确实和发现一部好片一样的困难。好的，就这样，我是千小酱，我们下期再见，拜拜。